咱也伫咧坐捷运的时阵，经过一站叫做大巨蛋，华语叫做大巨蛋，台语叫做大巨蛋。所以咧讲这华语佮讲台语，你自然知影讲这大巨蛋台语是要安怎讲。不过伫咧民众去到高雄坐轻铁的时阵，发现讲这轻铁车厢内面的台语客机广播，若当着轻铁这两字拢是用华语讲，引起网友的讨论。高雄捷运公司这两天有改做全台语的广播，不过因认为讲这轻铁是外来语，今下晡佫改转来变做是台语南华语咯。坐轻铁来到公营码头站，大家拢要落车要看黄色鸭。高雄捷运统计，这摆过年连假，轻铁总运量有52万外人。不过民众发现，伫轻铁车厢台语广播有掺华语。后一站，轻轨基清站。详细听台语的广播，若是听到轻铁煞变做华语的轻轨，民众也写批向高雄市政府反映讲，明明就轻铁这个台语词，伊即期高雄市府为怎样无要采用？台语会当讲轻型电车，迄个国语会当叫轻轨。那个捷运一样啊，到站都会有不同的语言这样子。我们觉得就是还是可以用台语去讲，然后可能平常听久了，就大家也会习惯这个词这样。安尼若要甲人讲话，你沟通我是感觉安尼有哪较好的轻轨。你讲轻铁，你敢都唔捌听到。针对台语广播直接讲轻轨，民众也有不同看法。各个公司接到民众反映，这两天要用全台语来播送。后站，轻铁基清站。不过，这个全台语的广播测试到16中昼下晡就恢复原来广播，因是考虑到轻铁是外来语，但是用台语会惊有人听无。当初考量系因轻轨一词属于外语翻译，因此在国台客3个广播发音之部分，均直接采用国语发音轻轨。自通车营运以来，并无造成旅客混淆或误解之情况。国际公司表示，经过这两天测试，公司目前也是决定要将轻铁拢念做华语，未来参考民众意见。记者钟义辉、邱昭勇高雄报道。